郑云信箱。啊？我看电视不要看不通，那北在厨房给好啊。哦，好呗。哎呀，哎呀，真正是好家仔啦。这边吼是有惊无险，小等下一下回来吼，一定要好好甲恭喜一下。哎呦，我这就知影你遐一点无代志，难道应该哥哥上厉害，阮特懂诶。对啊，你遐真正就厉害啊。嗯，真好真好，大兄出来迄个爸爸的汇款问题拢解决掉，你遐公司今麦个正名千倍，会当重新开张。等到真正是双喜临门。嗯，讲了真好，但是一句讲唔对，嗯，唔是双喜临门，是三喜临门，耶耶。爸，你这款导游是要创啥？这我新研发的养生酱油，嚯、哦，滋味有够赞的，唔是我家己咧操蛋的，我摕导游底下来，啊，互恁试看完就知。爸，这豆赞的，香够甘，且够一种清爽的感觉。美西咸加笋卡。你真正有够厚的啦！嗯，遐想我讲，我专工都去研发呢。那今麦这个豆腐生活对健康方面真有概念啦。啊，绝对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品质无输咱潮州迄个黄金豆腐。所以我这个事啊，我已经拢整理好势啊，准备要去申请专利。我相信时间嘛，上市哦，一定比较下下。爸妈，其实哦，这段时间我跟何韵哦，有偷偷做功课，做些代志。何韵啊，我较紧的，来啊 ，Come on baby， 来啊来啊，来来来，更加更加更加，噔噔噔噔，锵锵锵锵。啊，因为最近哦中秋节被搞，所以我跟何韵就研究一个中秋节礼盒，将咱家原本着种的乌金豆油哦，加上周边商品，乌豆豉啊、苹果醇、豆瓣酱这四项哦，全部放做伙。中秋节时阵哦，非常适合送礼，也是大家吃拢会用的哦。无唔对，哎，你大家来看卖者，我这里来包装啊。看，有用到环保的概念，啊，这罐顶这啊，十八个罐啊，非常提起擀面、擀水饺皮，哎，给我给我，哎，来来这啊，这这一座有四盒，也当做四喜盒，啊，中藤啊，啊边啊，拢做方便的。嗯，真正袂歹呢。这个阿瓦顶头个红的啊，红的就代表喜气嘞。哦，啊，整个我看起来哦，嗯，大方，啊，佫实用，啊，要送人红，感觉讲真有诚意。嗯嗯，恁两个设计，嗯 ，Yes, Daddy。我感觉比导游更变。赵和运啊。嗯这阵啊，你也无阿练哦，真正有进步呢。对较早咧无定心的囡仔，今嘛已经大汉了。虽然咱家吼，迄早期导游是传统的产业，啊，不过吼，嘛有现代新的观念。齐和月做了赞哦。永俊啊，因阿婆拢进步遐尼济啊，咱两个人嘛袂用输因哦。啊。当然啦，何院长，我这个真正有用心呢，我相信爸妈应该真欢喜哈。爸经常讲，要把这款豆油交我来发展，看起来时机差不多了。嗯。
啊，你之前不是讲过，这新产品的专利权要交我来发展，唔知够准什么？这款不要紧，永信啊，你放心，我答应你的代志，我一定讲会到做会到。巴多谢你，麻烦你放心，这款导游交我来发展，绝对没有了解。好了好，谢谢。喂，你好，我就是有消息啦，结果是安怎？好，我知影，多谢你。永俊，稍等下，我有拄的话，林嘉宾，你不要做来无？一杯苦，苦苦地饮落去。永俊，稍等下，我有拄的话，林嘉宾。你不要做来吧。不知道雷官要跟微微说啥，为了骗骗微微乱说话，这次我一定要去。当然好啊，这事情一定要说清楚，可别以后又找你的麻烦。我现在回家。个性有较倔强，一定要有耐心吼，加苛刻，让伊当反省，莫一直做唔对代志哦。